你看我遇到一个观众来找我，50多岁了，他听了这汇报，他很激动，他说我从来没听过，太好了，哎呀，还真不回事啊，我要是没教我，我早死了。但是我有个问题，他说我身体特别强壮啊，我这个性欲旺盛啊，他说他性欲旺盛，他说我说的这个他说我的这个生活的情况跟你说那个周期完全不一样，我身体也没事啊，我太太还说我很有男子汉的这个风度，他问我怎么回事，我说这个很好解释啊，你回去做个实验，哎，你买一盏油灯，买一支蜡烛，你把它点着了，你就看着它，你看着它啊，看着他干嘛？你看着他快烧光了的时候，突然你会发现呢，哎，那个火焰呢比平时一下旺很多，亮很多。我就给他讲，这回光返照。哎，你要知道啊，你要知道你现在性欲旺盛，男子女人都是这样啊，那性欲亢奋呢，那就是回光返照，你要死了你都不知道啊！你快这个，哎，这叫什么呢？油干灯灭了，啊，就快结束了，你还不知道呢。没有一个人逃脱得了自然规律呀！你说我跟自然规律不一样，不可能，那是拿自己开玩笑的，真是这样啊！所以说，人要过有道德的生活，不是说，所以很多人说，哎，孔孟思想、传统文化、儒家的这东西，就是限制人的欲望。好，那你不要限制了，你去吧，你去纵欲吧，反作用力很重啊。这就好像是孔老夫子、孟老夫子教给大家春天播种、秋天结果一样。那个人他非得是秋天也播种、冬天也播种，你说他能收获结果吗？粮食，你饭都没有啊，粮食怎么能长得出来呢？是吧？这我们听得明白。所以很多人对传统文化有很深的误会，他认为是约束人的欲望的，这是压制人的人、压制人性的，不是这么回事，这都胡说八道啊！啊，让我们人生啊更加和谐幸福，是这个意思，是吧？